我看，哎，看玲玲呢，都还没来。对面一男一女对搭配。Hello，我跟社区发了图片儿，今年的送鲜花的那个有三束鲜花，还有一个小小的礼物。基本上我应该是每个队都应该会送完的，就37个人吧，应该就差不多吧，断断续续送吧，不要一次送完了，要么就一下全部送完37个鲜花，要么就慢慢送，我就想慢慢送。拍照的多也有它的说明，怎么说呢？肯定受欢迎嘛，不然别人跑来干嘛呢？罗马那边没人儿，说的是，罗马那边没有拍摄的，只有科长那边在监视。那跳舞都过来了嘛？我们这边场地也大，还有五城街、西边桥那边就没有直播的了。看有没有昨天那个小姐姐，我不知道名字搞忘了。昨天想问的话，一下搞忘了，我们正去了。看一下，现在人还来比较少，才8点10多分。昨天开的比较早。季风没来了吗？技工有2个，这个技工不出名，另外一个技工是抖音粉丝发出的嘛，这个是。这个技工没有玩抖音，另外一个技工是相当于网红吧那种，他女儿跟他拍那个18、19岁，这个是不是他起来了？快说了，这个我不知道，这个是搞修艺术的吧？还没看到。
个是不是真的和尚不知道，另外一个肯定不是。四川的话都是四川的。哎，李立波。
喂，你好，你好，哪位？哦，哦，你说嘛，说嘛。我打过来的，哦，我打过来的，哦，我不晓得，不晓得，我的电话咋是在那头的？好了，我先挂了。反正9点钟之前嘛，好，9点钟8点40送过来可以，好，好，拜拜。没打电话呀，怎么摸到了？看玲玲来没？哦，玲玲来了，玲玲来了，没问题。还有瑶瑶呢？瑶瑶还没有看到。走马出，但现在一个男的，一个女的搭配的那种，一男一女跳得起，跳起不来哈。不然女的全混合的，一串，因为是男队员比较少嘛。哎呀，跑。我们他早就到了，在中间看。我就这个了。准备就是1-2天送一次鲜花，基本慢慢全部送完嘛，就是一次送完了没什么意思了。他
有些人好了没在成都，也没在团队，30多个人，也只有平常20多个人左右吧，23、24个左右。不消息了啊！作业。他本来要炒这个好像赚的。衣服他们这个队服基本上都是一样的，包括那个宣工的，还有那个阿坝州的东大锅庄，还有其他的跳锅庄舞的，基本都是这种。只是有些衣服是上面是纯白色，有些是深浅红色，都差不多。没有，我没错，我没错。啥子呀？这个不是我说的。他们接到宣发之后，一般没什么时间看卡片的内容，都是上场之后才看。因为你看完那个每一首歌之间只有2-3秒钟，1-2秒钟左右。巴塘翁博取真的同桌。晚上11点，日本那边黑的比较早，所以时差比我们这多1个小时。酒吧吗？这个是酒吧吗？是酒吧？嘴巴吗？不是吧？酒吧？哎，我是认不出来，和陪你我唱哈。酒吧那个酒吧，这个都没认出来。
对呀，刚刚那个人很出来，他头发披着，披着头发。看一下，再转一下，看有人来没有。这个雨涵，雨涵来了。瑶瑶你没注意到没来吗？17人没来。算了。旁边那个叫胖一点的叫肉丝。是云峰，这个也是中国，
话，他们3个，一个老婆丈母，2个，加3个小朋友。没瘦多少，感觉长胖了一点点。嘴巴啊，后面那个嘴巴长胖了一点点，长胖了一点点。哪个长胖了？他们说要瘦一点，我说有点长胖。啊，有差不多。基本上有。
跳了好多了，直接开始跳。他们能知道吗？还是带他们在跳？笑死了！他们两个应该，他们三个在一起了，应该交叉，后面还有这么多女孩子。这个没月亮了，月亮不在了，船上。给哪个卖瑶瑶送吗？瑶瑶，还有李丽，还有他那个徐峥，张继轩。刚才我在地铁上的时候，瑶瑶都还在直播，我还跟他俩聊天。我到的时候，他们还有2站。
他没穿裤子，他们穿裤子怎么可能？也是一样的啊。他头好长啊。他没穿裤子不能一起跳。整个脚差到那个，就是啊。头也那么长。
上项目，另外一个昨天那个。瑶瑶还在直播吗？对，能够在这个场合出现，怎么看？还是随便看。早就习惯了，随便你拍。你怕的话就不会在这里跳舞，是吧？900多个人来讲，咱们的人气往上走来讲，你家有加油，也不能这样。啥意思？怎么还没来呢？9点正了。哇，17个在直播，看瑶瑶在直播吗？许芬在直播，哦，瑶瑶在直播，看一下她在哪个位置？哎，她在外面。哦，瑶瑶在那个位置直播嘞。他在外圈。看我又发消息。哦。
它在这个位置。喂，好了吗？那吊绳儿，这里头跳舞的。哦，你就那个吊绳儿的嘛，跳舞的正中间，那个跳的正中间。哎，中间你放出来嘛，你看到没有？哎，对，拍视频那儿。哦，对，停电了，你最近的嘛。对，你进来，在我那儿弄了个那个狗狗，你看到我拖了个狗狗在拍摄一下。哦，你过来了吗？好，你进来嘛，你进来嘛，我看你，我还得抱娃娃的看到。好，等一下，好。来了。中间那个。中间可能是那个中间那个问题不大。马上来喽，送花的来了，送花的。有来有过，今年高了。今年高一欢欢呀，你好漂亮啊！太可爱了！哎，好萌萌！哎，好温顺，它像我们家猪一样。刚刚洗澡一样，洗澡的。洗澡。好香哦。每周洗一次。还有样的吧？哎，我马上过去嘛。放这吧。那个瑶瑶他们的话。哎，小孩儿。瑶瑶都没来的。他那儿在外面。瑶瑶在外面。这个是，等一下。啊，这个花好大。啊？住3个人。住3个，去忍了，还有那个瑶瑶的。哎，这是青岛上的故事。瑶瑶的忍了，还有一个是玲玲的，玲的。现在还有一个没到，还没到下来。大的一点，大的是韩国网友送的，小的是去昨天的，这个小的10斤块钱。还有一个马上来。跟买的不就年轻养的买就不哎，这两个，还有一个，马上拿过来，他马上抱进来。还有一个。哦，有。啊，等车站的。花这样都是谁的呀？这是我的吧？大概轮到我了吧？我也没踩点。这是新加坡的。这个，叫放。就放中间吗？就放这儿吗？就放这儿吗？对，放这儿。就放这儿吧。太大了。好。等一下我要做手，你们好。谢谢你们送来的礼物，谢谢。就是韩国的。哎，还有一个去针的。好的吗？有点，我不知道有多重，你试一下来，应该不重吧？重一下来，重是吧？有点重啊。好的，好，你在直播，我看了你在直播，在上面在说你在直播。这个是韩国网友送的，你那个要的，还有一个跟那个去针的，等我喊那个给他送一下。
持续的跑那儿去了。等一下我叫他送，我叫他报个群。那你把那个花生送哪个？送那个这里面大的那个。哪几个？先送一个。哪一个？来嘛。哪个？你拿不拿嘛？就那个。哪一个？哪一个？哪个？再加那个。哪一个？加这个。你比如说那个曲针，巴郎曲针。巴郎曲针。这个装里面的啊。好的，就是他们看得到。还有一个00的，还有一个00的那个小的，这个。这不是昨天送的，昨天搞忘拿了。00到哪就已经把照动。 00在后面。哪里？这儿，是不是？这个入针前面噻。对的呀，这个。哦，这个。本来昨天就该送了，昨天他没拿给你。好了，任务完成，任务完成，没事可以走。这个价格贵一点点，分量就不一样，大很多。这个是小的，这个是小的，便宜一点，大的肯定贵一点，好大，还有一点重。继续拍了。
送。马子花呀那波，羊鞭子也马里，不草呀那波，三步子那里，三姐跑呀那波，阿波个萨里，三姐跑呀那波，阿波个萨里，三姐跑呀那波，阿波个萨里。阿普后，这个名字叫阿普后，有点长啊，4分多吧。哎，苏拉来了，苏拉我都没注意到他。哎，不能拍到我头发了，好多视频都没发。88做什么意思啊？008呀，008跑前玩了。哎。今天周末嘛，应该有时间，他就在上班嘛。这都在忙吗？
有多吃。对我这边正常的，这边是6兆，带宽跑满了，我设置是6兆嘛，跑满了现在。刚刚是4.3兆，然后现在6兆，应该是网络问题吧？应该跟那个电视所在节点问题。这首是拉萨汉子，拉萨汉子是没有歌词的，只有曲子。拥簇在后边儿，maybe 有可能有乘头赛马呀。谁来啦？你看。丽丽明天才有时间，明天丽丽星期天才上班，哦不是，星期天休息，明天才来。乘头赛马嘛，10分钟刚刚就2个，然后加上那个22王，有点累就是了，有点累。
送礼啊？送鲜花，又送了。所以说，等一下我跟你联系，看我下来之后跟你联系。就是我不知道写啥名字。不会卡呀，我这边跑满了。我在网络是一直正常的，一条线一条直线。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Whatever you want. 英语怎么说？说的不好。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韩国的思琪 beautiful yes， 然后有思琪丽丽 and 八堂曲在 together in Burberry country four people 4 girls team 现在3个嘛，3个。八堂曲真现在是有时间就在成都了，以前没在成都，在上班上学。没睡着，没有睡着哎。你不让他舅舅好香嘛，有点香味啊。还洗了澡的。故乡高原。像那个狗狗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让我抱起来。抱起来，看到你不那个啊，它有分解说，分解。把这个取下来。那我重新连一下吧，从网络断开一下。现在应该好多了，现在速度现在4.8兆，4.8兆，4.1，应该5.2兆现在是。现在5.5兆，5.55。我设置最高是6兆吧，应该1080跑不需要6兆，你跑满了，现在5.9兆，应该跟网络没关系吧？小姐姐来了。后腰。Thank you so much. You want to game? Okay吧。还有跟着我走。这边。
象高原嘛，这最早是跟这些跳舞嘛，他们有的实际的时候就带下去，这个是瑶瑶跳的很好，还有那个郭子，这个也跳得好，现在老何也跳得好啊！哇，又变了，那不是刚刚变了吗？这个差不多一个，3个是吧？3个。康夏琴，这个是4分12秒嘛，是多少？我忘了。对，有可能。有机好像休息了。有机在哪儿呢？有机在中间啊。有机在里头噻。是吧？这个这是在中间。做什么？到前去玩去了。这拍照嘞。
这个歌现在提供的比较少，只有在抖音上搜得到那种。但是歌词的话，一般歌曲的话下载的话，还不好找。我们群里面应该有。1975啊。让他们站。这表演。我袖子短的。袖子有点短，撑着不要袖子一样的姿势好看。3个长袖子，哎，杨秀也有啊，杨秀也在准备。哦，是，你到走嘛。全是汗，全是汗。
太远，差不多吧。有点热哦，有点热。快点下班了吗？他们那个都是新加坡的吗？都是国外的，这个是韩国的。哪个？今天有新加坡，有一个新加坡，2个韩国。哪个是韩国的？大的。大的是左的和小的。第出那个曲珍和那个瑶瑶。是韩国的哈。那个小的是昨天没送出来的，搞忘了。搞忘了是那个是新加坡的。明天可能还有，明天有2个。这儿他们今天又送了，有2个韩国人送了，不知道在哪联系他们。茄子。太多了，他们送的金额都比较大。他送的金额都200-300的。有几件，对啊。我学不了。明天，在这旁边啊？在这儿。在旁边呢？这是哪个的花？曲珍和瑶瑶的，巴郎曲珍。这小的是昨天新加坡的。哦，再这下就是曲珍跟那个是瑶2个是韩国的哈。哎对。好。新加坡的，明天还有2个。新加坡小的那个是新加坡的是周末出的嘛？弄看了。昨天没2个，只送1个。周末出是2个。周末出是1个，00送2个，00前年已经有1个了。今年00是2个。哎。哦，一个新加坡，一个哎，你说昨天还有个咋的？哪个？就是昨天00的，我拿了。啊，昨天中了，好拜拜，慢点。对啊，他搞完了只拿了多花，只拿了1束花。那是昨天，今天已经拿到了。今天拿了，就拿到很重。对啊。我今天提掉了。是昨天。谢谢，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好像又要送，他又给了很多。啊？他刚刚又给了很多，我说又给了我手指头，他又送了5万多。谁给谁？不知道，没联系，不知道。应该还2个，今天又有2个，不知道有送谁。刚刚跟了钱。好的。哦，谢谢。没事，我一坨现在举手指了，举手指了。肯定噻，这个我是最热的。今天不热啊，也只28度。但是你跳舞，你在室外待着嘛，我说下午好热。对。昨天还是热。要不要？送了，明天还有2个。昨天00本来00送的，00前天送。看到008的。008就星期6嘛。对，可乐有啊，也是他们赞助的，就是队员买的，他们买的嘛。啊？没有好久我不晓得噻，我没跳过不是。夏天啊。昨天才26。昨天晚上约那个大嘛，是吧？今天晚上没约的，肯定就明天不热，明天不热。明天我送永贞和那个，我送永贞和丽丽。领包。谁的包？大家领钱。没火，热吗？他们来的是，就是我给你说话的，才亲戚花的。今年的花姑娘永贞。他那个是没跳过舞啊，他没跳过舞吗？
然后工资他们走了吧，能吧？哎，多卖真子的你买噻，真正的现在都有卖的呀。哦，都有卖的，那里面就是放假以后的大熟食，还有那个市场里面大熟食。就是在市场里面逛。啊，市场里面真假不晓得，反正这里面有点贵。我晓得。你可能我不是，我有些我做嘛。哦。就老我因为我自己都有噻，然后我这个我们好像有一家老板摆了饭，我就问他我这个天珠怎么样，他说可以。这一般都是啥子嘛？马龙嘛，还是啥子烤翅嘛？我这个天珠他说能卖1000块钱。那天不是以前那儿跳舞的是掉了个珠子嘛，找很久嘛，那天晚上晓得不？那天晚上不是找了很久，然后就是掉东西了，然后一直他们团队好多人帮我找。这个天珠的好小嘛，哪个找得到嘛？小的天珠这个不好找。不是一般人挂到过来。他跳舞的时候搞掉了，他就在这儿这个。我跑去，今天我跟我朋友去，因为他以前我的还是好的，因为店子上千70万。哦，那个很贵。今天我们跑去那个老板的那个自吹天珠120万。哦，120万。不是大小，它是大陆的。120万。但我们其他那种，他那种是。我觉得天珠还是挺贵的。啊，对，每天都有跟灯子合影的，每天都有和灯子合影的。灯子有你在找你，那个是不是海林是不是你？是啊，那个玉姑吗？那个老王吗？输了吗？还是吗？哦，输了，说我知道呀。哦，不是你，我以为是你。哇，黑的不得了！我把那个曝光那个对比做比较高。在罗马那边耍了会，然后再过来的。走，这儿走吧。我看这把都跑过来跳。这把还有那个。本来想说在那边去看热闹，他们跳舞，他们就在这边。哦。那边没啥几个人的。昨天在那个的嘛，青阳宫嘛。啊？都在青阳宫。哪在青阳宫？去这儿。我们在一起说。去吧，他肯定还要去嘛。说那边看网红，那边网红到处是网红噻，到哪个不是？你也是网红噻，你也有粉丝，都算是网红。只要有粉丝都叫网红，在抖音的那个标准来说啊。你们还在这儿去不？抢我嘛？去。他们肯定要去噻，他们要去噻。我跟你们一起去。那个价格那么高，120万，哪个办到？不是他们那些还拿起国际上这些哦，他们拿到海外去卖，那200万的卖。那么贵啊？是啊。200万买哦。几十上千万、2000万的天珠，那个利润好大。那边我看甘蔗洲那边的路灯都全是天珠，路灯全是天珠。天珠有收藏价值，就看你是怎么样。其实天珠还是好看。今天我们去的那个地方就是。想买个便宜的带手纹跟那个。只是他们信那方面。不是信跟它是宗教方面嘛，宗教。它是叫喜马拉雅艺术品，它是艺术品，跟那个信仰还没得关系嘎。它就是一种。拍脸子，拍脸子。今天让不拍脸，今天中午1点钟大家不要迟到啊。不知道啊，小我10点半开始放小音响啊。我才10点半。对，假如我们接着聊，然后你们一会儿还要他们就在那个地下室那儿排。啊，他排练。我今天下午这儿过，我跟我朋友去嘛，我们就经过那儿，我看他们在下面排练。他们在下面排练。去全国。我要去噻，我朋友。啊，去一会儿吧。你要去噻。啊，好，差不多了，把排的差不多了。把车就停那儿的，我就停那儿的。这种自己买了个电动车。开的电瓶车方便哈。还买了个白色。自己来。那时候他们都在那儿。他们还没走啊？他们来直播吗？他们一般都在那儿。他龙王还没过去嘛？还没过去的。他们过我们还没到青阳宫，还没去，还没走。哦，
把那个相机停掉，太久东西太多了。拍了1个小时40分钟，1个小时40分钟。像我开车都是用手机录。你会用那个行车记录仪啊？行车记录仪有录了的，但是我手机录了录还好一点。要清晰些。买个运动相机嘛，买个运动低阶的。不一样。啊，有3000我把卡都换，多，我把卡都换。 2500到3000多都有。我看了哈，其实手机用那个苹果260是56G，9天其实差不多还有60个 G。250多个 G，基本上都用了200个 G。所以买我家买都买512的，买256的就不下一个我都准备换一个好。越买越大。是啊，以后都买1T的。啊，对的，我说还不如去买个苹果1T的。就是因为现在你想买那个 PS， 你都PS4K 的。对啊。4K 我4K 太正了。还有就是你自己拍了之后在手机上直接剪的时候，都不需要在笔记本上面剪了。主要是那个行车记录仪它拷出来，拷出来太麻烦。去啊！他们还没走的嘛，徐儿他们都还在直播。他们在罗马那边直播嘛？去罗马看噻，他们还不是去请？拉错吧？不晓得。我不知道，我看一下直播有哪些人，看一下直播有他们。好多视频哦，真的拷出来电脑都不够，电脑内存都不够，全是视频。现在我都外加有2个 T 的，都还不，我都感觉还有。哎，那我就骑车子去了。啊，对呀。我就骑车，我今天没人帮我骑。昨天李堂走马帮我骑过去，今天我就自己骑过去。太多了。我说的你套好热啊！有点热，你还穿个吊带背心儿。我说今天我看到你穿个吊带，不过今天确实都不热的。然后就停了，这边手机再提了。穿吊带没有你都卡哈吧，整到1T以上才够。对啥？我这个，我有个640几。640几。你看到？你看到？640几够用不？够了。2个小时嘎。3个多小时，4个小时。不撇4K 60，有些可以撇8K。还剩着有。哎。因为有些人有时候撇8K，他要速度比较高的才能撇到。如果时间少呢，你是126都够。一般256都够，主要是看不看我们那种从头撇到尾，都是1-2个小时那种。所以他现在除了用，他们去哪儿呢？